大家好，我是大家老朋友王重阳道长。今天跟大家分享一个视频，这个视频呢是监控所拍摄的，一只花豹闯入了居民家中，然后杀死了一条狗。我们一起来看一下视频吧。花豹它有时候在捕捉猎物遇到困难的时候，有时候可能很长时间没有捕捉到猎物，肚子非常饿，它这个时候就有可能去冒险进入居民区当中去袭击居民所养的一些牲畜，像鸡呀，还有一些养的家犬，还有一些其他的。但是呢，这对于花豹来说也是一个冒险的举动，因为居民如果发现它的话，肯定也会对它进行一些，肯定会对它也会发动一些攻击的。印度的一些村庄的一些村民和花豹的冲突还是非常严重的。我记得去年看的那个纪录片当中就有讲过这个事情。印度呢有一些村庄的村民被花豹袭击的，就是说生活受到很大的影响。晚上呢自己一个人不敢出门。里面讲到有一个人他先后养了几只狗，全部被花豹杀死。后面呢他就想了一个办法，就是在狗身上给它打扮一下，用笔给它画上那些颜料，画上花豹的那种花纹，让花豹远远的看上去呢，以为是同类。这一招呢还真管用，就他给这个狗画了这些斑纹之后呢，这只狗就活了下来。确实呢，家犬如果在没有主人的照看下呢，单独面对花豹的时候是没有太多反抗的余地的。这只狗呢，感觉还是挺可怜的，毕竟呢，它是跟我们人类生活在一起，参与到我们的人类生活当中，并没有跟花豹共同生活在大自然的残酷竞争法则的食物链竞争当中，所以呢，还是感觉有些遗憾的。不过呢，让人感觉唯一欣慰的就是当时花豹闯入居民家中没有去伤到人，这个还是让人有些欣慰的。好了，谢谢大家的观看，再见。